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谈一谈在本田巡航摩托车北欧武神 Valkyrie 2015款上安装雾灯时，你需要注意有可能会遇到的尴尬问题以及解决方法。节目开始之前，我先简单介绍一下理想音像这个频道。理想音像主要制片播放英汉双语经典故事、澳洲风土人情、汉语教学和机电应用这四个方面的节目内容。观看后，如果您觉得真正有效地得到了我们的帮助，欢迎分享给您的朋友，订阅点赞我们的频道，按下小铃铛，持续关注理想音像频道发出的更新节目内容。这部视频全部是干货，将有如下工作要完成。安装四个产品，这个四个产品呢是，首先安装雾灯，还有转向灯，转向灯的电压转换模块，然后呢雾灯需要重新布线，还有需要安装一个雾灯的手动开关，最后呢要安装一个配电模块。当然有的朋友你需要安装的就只是继电器啊。雾灯的销售方推出了很多视频来介绍如何正确安装这个产品，使它能在摩托车上正常的工作，但是其中有一些具体的问题是我们始料不及的。在这次节目中，我就要来谈一谈商家没有谈到的一些具体问题和细节。在视频中，我们看到雾灯的后面，有一个插头直接插到了摩托车上厂家预留的两个母插头上。但是当我把我的摩托车最下面的整流罩拆掉之后，我竟然发现没有本田厂家预留的供雾灯使用的母插头。这个问题是在我购买了雾灯之后发现的，让我措手不及。我查看了本田厂家发布过的电路图，这款摩托车的电路图在这儿。我观察呢，这就是它那个插头，一边一个，一边一个啊。我顺藤摸瓜，搜寻遍了应该存在这个插头的周围所有的布线和位置，都没有找到这个插头。这个插头不是啊，不是，不是。我给销售雾灯的商家发了产品的咨询邮件，这个他们的回执呢，是他们只管销售产品，不了解产品具体技术细节。到底这种具体的情况该怎么解决呢？在最后，终于了解到这款摩托车存在欧版的情况，也就是说，在欧洲销售的这款摩托车没有为雾灯走线和预留插头。在这种情况下，就会导致我们用户不得不自己重新走线，并安装相关的电路电器和连接插头。在这里，我必须要感谢一个法国的专业厂家，我更忘不了这个技术服务员的名字叫 Fred， 他为我进行了热情的服务，尽管我的雾灯不是从他这里买的。他为我发来了雾灯安装的电路图，这可真是帮了我大忙。好，言归正传，下面我们就来看一看这个电路图。我们看到啊，其实电路走得非常简单，各个用电器围绕在继电器的周围。当这个继电器啊
从获得了一个12伏的电压信号的时候，从这根线是从保险丝盒的辅助电路这个保险引过来一个12伏的电流，把开关接通，电流进入到继电器，它就会接通这个雾灯的正极电路，从电瓶过来的，通过保险丝啊，接通这个正极电路，这样呢，这个雾灯呢就工作了。注意开关部分呢，它多出了一个 LED 指示灯，它的负极是另外铺设的，注意啊。在实际应用的时候，这个指示灯啊是长明灯，它预装在开关的按钮里面，按钮呢安装在油箱盖锁的下边。图中没有标示出行车灯和转向灯的连接方法，在后面我们再详细讲述。好，现在我们先来看看雾灯这个产品的本身。我们看到它一共有4条线从灯里面导出来了，有黑色、白色，它导在一根绝缘管里，白色和黄色呢，黑色和红色导在一个绝缘管里，这个黄色和白色编组成另外一条线。这个然后经过这表测得的结果是黑色呢，它是负极，它这个负极呢指的是这个灯的负极，就是说这个灯它所有的像雾灯、转向灯、行车灯这些灯的负极都是走这条黑色的线。红色呢，它是雾灯的正极，黄色是转向灯的正极，白色呢是行车灯的正极。在概念上我们已经了解了它的电流的路径和基本的工作原理，这样呢事情就变得简单多了。首先拆下发动机前下部的整流罩，并且把所有拆下的螺丝和卡扣收集到一个封闭的盒子里，按照雾灯厂家的说明把灯安装到摩托车上。在安装过程当中，我发现有一些细节需要注意一下，这样会使我们的安装工作更加简单。在这个位置上安装这个螺栓的时候，这个螺丝的时候啊，我们不能连同雾灯一起往后面的框上安装，因为这个灯的右上角啊把这个螺栓给挡住了。在这种情况下，我建议最好先把这个灯从前边这个调节框上拆下来。在这个灯的这个左右两侧呀，各有一个很小的螺丝，这个螺丝呢这边一个，左右各有一个，拆下来之后这个灯就可以从框上先摘下来啊。这个拆卸完之后啊，这个螺丝就是这样的啊。然后我们先把前面的光线高度调节框安装到后面的固定框啊，安装到固定框上。在安装的时候我们要注意先把灯的连接线放到调节框的后面，再安装前框啊。框安装好之后，然后呢再把灯安装回调节框上，就是这样。在这里还有一个细节需要注意，
如果按照无灯厂家提供的安装指导视频，通过后电柱安装完成之后，你就会发现啊，右侧雾灯，这个雾灯与整流罩的关系会出现问题，就是这个灯啊，它整个会向左侧偏，这个 U 型灯呢的左边会被整流罩遮挡，正好遮挡到这个位置，也就是说，从这个位置开始的左侧，通通都被挡到了这个整流罩的后面，所以需要在这个右侧灯的后部啊，安装框的左侧，也就是内侧这个螺栓上啊，加装垫片儿。注意，就是这个螺丝孔，就是这个位置。这个咱们以左侧灯为例啊，左侧灯为例，雾灯厂家给出的这个后垫片儿与这个固定框之间要加装几个垫片儿，这个垫起的厚度呢，大概是4到5毫米，4到5毫米。这个位置其实呢是这个螺栓，这个螺栓，我们只是拿它，因为这个看得更清楚些，拿它举例。具体安装垫片的位置就在这个后框和电柱之间，就这个位置需要加装4到5个垫片，厚度大约4到5毫米啊。就这个位置，大家看清楚。以使灯呢能够安正方向，从整流罩后边把灯的面部整个露出来。我不确定这是我的个案还是普遍现象。我是严格按照无灯商家提供的技术指导视频安装的，但是我遇到了这个问题，我就是这样解决的。你不妨也注意一下，你是不是也有同样的情况遇到了？另外我发现，在安装之后多了一个垫片儿啊，我把它放在这个，放在这个调节这个灯的高度这个螺栓这个位置啊，这样呢，这个你可以保护这个螺栓拧的时候，总是被调，不会磨损这个灯的框架。就是这些细节的上的问题。好，接下来呢，我们就该走线了。这个首先拆下前后两个坐垫，注意前面坐垫的两个螺丝比后边坐垫那个螺丝长，把所有螺丝都收好啊，还是最好放在一个封闭的盒子里。这个为了铺设这雾灯用线啊，红、黑、黄、白这4条线各需5米，其中白色的线和黄色线这个线径啊，可以选择稍微细一些的，将这线束由车的前部沿着油箱左侧铺设到配电区附近啊，也就是这个驾驶员座椅的下面。这里注意啊，途经这个线呀、线束途经前部离合器线和这个刹车液压管的时候啊，要把线束走在摩托车主框架和离合器线、刹车液压管之间，你看啊，塞在它们之间，这样做呀、这个就能避免。在左转的时候，
左边这个减震器的外壳摩擦碾压线束的情况啊，可以避免它发生。其中这个黑色、红色和白色线都可以采用一根主线带动左右灯两条线，这样更简洁的连接方式。另外必须要使用两根黄色线，两个黄色线啊，要用两根从前到后全程连接到配电区。这个在黄色线的头和尾啊，也就是首部和尾部，要标示左和右这个记号，备用啊，备用。在配电区拆出这个 ECU 插头，腾出这空间，引入线束啊，原来这个插头插在这儿了，拆起来，腾出空间，引入这个线束。线束的外边你可以套上绝缘套管，封装绝缘胶带。如果是使用这个连接插头呢，注意要选用具备防水功能的。扫线的工具就是一根细铁丝，长度40到50厘米，把头部窝成钩，窝成一个小钩，在不方便下手的区段用铁丝掏过去，勾住线束，哎，慢慢的带过来就可以了。做这个工作需要注意的，一个是不要把车漆刮花，另一是不要造成搭铁短路。在不用这个工具的时候，把它放的离车有段距离就可以了。另外要注意，因为工作中的摩托车发动机会很烫，摩托车发动机非常烫，所以在前面连接好的这些线束啊，通通不能让它耷拉在发动机上。我们指的是连接完之后会有线束呢，让它就在上部整流罩后面啊，不能让它耷拉在发动机上，要把它们盘绕固定好，并且与发动机保持距离。接下来我们将雾灯的线束连接到配电模块上啊，白色线束是行车灯的正极，连接到这个配电模块电源延迟输出端啊，还有1到6是六个输出端子，其中3、4往后是延迟输出端，就是钥匙门打开之后，过段时间它才供电。红色线束是雾灯的正极，然后把它也连接到另一个电源延迟输出端啊。黑色线，这个黑色线呢，它是我们说了，它是整个这个灯的负极，连接到配电模块的负极大铁啊，负极接线柱啊。好，这里我们顺便提一句，就是这两根细的线，两根细线，这根黑的和这根红的，它呢是 GPS 的供电。所以我谈到这个情况，顺便提一句，就是如果你要是有这个将来往车上装更多用电器的打算，我建议你呢就不妨安装一个配电模块，这样的话你这个安装完之后呢，在电瓶附近或者你的保险丝盒附近，这个电线呢就不会乱啊，不会乱。我们现在将会在配电区这个安装转向灯变压器，还有这个配电模块。当然如果你要是不打算将来安装其他用电器的话，你就安装继电器就可以了。
首先我们先要安装转向灯的变压器，它的作用呢，就是为了使这个摩托车灯的这个原来的原装设计，这转向灯的电压呢，闪烁的时候是五伏电压啊，转向灯闪烁是五伏电压。但是我们需要让雾灯，你购买的新的这个雾灯上面有个 U 型的橙色的转向灯，这个功能让它工作起来的话，它需要的正常工作电压是12伏，所以这个变压器呢，就是把这五伏的闪烁的电流给它变成12伏的电压，使这个雾灯的转向功能能够工作起来。好，我们首先要找到 ECU 的连线啊，小心拆掉封条，这里注意确认你的摩托车啊已经过了保修期了，不然的话你如果拆掉封条的话，本田厂家不为已经改装的车辆提供质保啊，这里要注意。小心用刀拉开绝缘皮，哎，我用的是非常锋利的医用手术的钩刀。在这里我们顺带的提一句啊，本田的产品这质量真的是非常好，非常有良心啊。ECU 绝缘皮包括了封条，这上面已经看不到了，已经被拆掉了啊。还有这个绝缘胶带，原来上面有绝缘胶带，已经拆掉了。然后绝缘套管，我们还能看到这个绝缘套管。再往里边呢，就是带胶的坚硬的后壁的绝缘层啊，就这层。到最后我们才能看到里边这个线束啊，真是超级保护。严格按照变压器厂家提供的说明书安装这个配电链接卡管，注意正确连接这个输入端四根线束啊，正确连接。这变压器的输入端啊有四根线，输出端是三根线啊，输入端的四根线是黑啊，黑绿红黄啊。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们的连接的关系，连接关系是什么啊？首先，黑色接纯绿，红色接这个浅绿，上面带有黑色线条的，黄色接橙色，啊，绿色接这个纯天蓝，啊，好，我们看一下罗列的很清楚，大家可以仔细看一看，天蓝、纯绿。浅绿黑线接红，哎，这个纯绿呢，纯绿和黑色是一起的啊，纯绿黑色，然后纯橙这个橙色，纯橙接黄色啊。安装牢固之后用绝缘胶带密闭封装啊，密闭封装。这个变压器的输出端啊，它有三根线啊。注意呢，它有一根黑线，这根黑线连接到配电模块的这个负极搭铁，这根黑线连接到配电模块的负极搭铁啊。还有两根线是一个绿线，一个黄线啊。这两根，这个绿线和黄线，它们分别啊要根据预先标定在左右两端转向灯的这两根正极的黄线上的记号，要正确连接啊，正确连接。好，最后整理线束，把变压器模块和相关的线束啊
整理好，封上胶，封上胶。好，现在呢，我们需要为雾灯安装一个手动的开关，这样它的你需要用手动来控制雾灯工作或者是关闭啊。这个厂家提供的开关啊，咱们没法再按照原来这个指定的连接位置啊，应该是在这边有一个插头，因为这里边啊它也同样没有宇宙插头，因为这欧版摩托车啊它没有宇宙插头。同样我们需要把开关做一个调整，首先剪断这个插头，注意看清楚啊，我们剪的是个插头，开关这儿留了一截的线啊，这是开关的按钮，剪断插头。我们观察这个有两根棕底儿带有白线的线啊，相同的有两根接线柱，相同的接到这边。这开关上一共有四个接线柱，其中有两根相同的棕白线就占掉了两个接线柱，是相同的。我们经过用万用表测量得知啊，这三根线，绿线、黑底儿、白底儿黑线啊，棕底儿白线，它们分别是，这绿色线呀、是给按钮里边这个 LED 灯啊的负极的接地。咱们刚才谈到这按钮里边有一个 LED 的位置指示灯，这个灯呢，它安装好之后，你在驾驶过程当中，你可以余光看到它在什么位置，它是个长明灯啊。好，白色黑线是在开关之后的12伏启动信号，棕色白线是正极的供电电源，也就是说，当你摁下开关的时候呢，它就形成了一个通路，把这个棕色白线来的12伏电源导入到了白底儿黑线这根线。你关掉开关，哎，这根线就没有电，就是这么个情况。我们按照正确的颜色选线，把这个连接线束呢焊接到开关上，也就是说，在开关这个位置，我们需要铺设三根线，同样是从开关这个位置铺设到了摩托车配电区，也就是驾驶员座椅的下面啊，也铺设这么三根线，这三根线是棕线、绿线和黑色线啊。这三根线呢，我们连接的方式是这样的，首先绿线开关上面这个绿线，我们就接这个预铺设的这个绿线啊。棕线铺设的这个棕线，我们接这根棕白线啊，棕底儿上面有个白细细的白线啊。最后就是黑线接黑底儿白线这根线，开关上这根线。好，同样内外封好胶条，把这个开关封好胶之后，把按钮安装好，安装到什么位置呢？在这个油箱锁，油箱盖有一盖锁，在锁下面有一个厂家预留孔，这预留孔专门就是安装这个雾灯开关的，把它安装好备用。这个开关的这个铺设的铺设这个开关线啊，另一端三根线连接到配电区了。那么这个我们注意，棕线我们连接到了配电模块的启动电源上啊，有这么一个卡子，把这个连接的卡扣，把棕线用电从配电模块启动电源12伏从这儿踩的电啊，正极。
而这个黑线呢，这根黑线，我们把它连接到了配电模块的继电器端子。这个配电模块啊，它有继电功能，我们需要给这个继电器这个端子啊，输入一个12伏电源。输入进去之后呢，这个继电功能它就打开了，哎，这根黑线连接到继电端子、继电器端子，这根绿线同样，它是这个负极，是 LED 灯的负极，我们把它连接到配电模块的接地负极、接地端子。好，现在我们就开始安装配电模块。我本准备把它安装在这个工具箱里面。我选用这个带胶的粘扣啊，背面带胶，这个粘扣。首先把带有硬钩这一侧的粘扣，把它粘到工具箱前立面这个侧壁上啊，先粘好。软钩这边一侧呢，把它粘到配电模块的背面。在这里，这个我们谈到这配电模块，它比较挠头的就是这个12伏启动的电源线。这个配电模块需要被侦测到一个12伏的电流啊， 12伏电压的这个信号，激活这个配电模块工作。我呢比较懒，就直接把它安装到这个保险盒这个辅助保险上啊，辅助保险上。好，下面我们看这个安装好这 USB 延长线 USB 延长线和蓝牙通讯端子啊，蓝牙通讯端子，甩出 USB 充电线，再甩出去，将这个延长线啊，用这个胶缠绕好，用胶固定啊，用胶缠好。感温端子，这个配电模块它有一个感温功能啊，感温端子呢，同样，这延长线啊盘绕好，用胶缠好。注意，这个感温端子这个头是个玻璃头，很娇气，我们要把它缠好，固定好。好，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配电模块的这个正极，我们看这有一个红色的挺很粗的线，很显眼啊。这个正极，还有这么一个很粗的黑色的线啊，这是配电模块的负极。负极啊，我们把它安装到电瓶上啊，这个负极，还有这个正极，安装到电瓶上啊。好，把线束整理整齐，并且用绑带捆绑，需要的地方上这个标签啊，正好标签。好，将配电模块，把预先粘好那粘扣啊，把它粘在工具箱的前立面上。那我们看清楚，这是配电模块，把它粘在工具箱的前立面上。USB 的延长线，就是蓝牙通讯端子啊，这个。还有这里边这个是这个感温端子线，这两个线卷把它放到隔壁的小隔间里，正好这有一个小隔间啊，放到这里面。配电模块粘好，其他线束放到隔间里。好，配电模块呢，这就安装完成了，这个进入了准备工作状态。是的，就这么简单啊。好，接下来呢，我们来调整
雾灯光照的高度，这个高度呢要把它调好，不然的话呢它会影响对面来的司机，这个会比较刺眼，这光线我们把它高度要限制住。调整的方法是这样的，首先要求这个雾灯的距离啊，雾灯的距离距离墙幕是5米，也就是说这个灯光照到这个墙幕的距离是5米啊。好，下面呢我们再看一下，要求这个墙幕上啊打上这个光斑的这个上面这个沿儿，最边上边的边沿啊，这个高度是距离地面50厘米啊，50厘米，这个高度要50厘米。这个调整的这个就调整这个位于雾灯下部的这个螺丝啊，这个螺丝呢来得到你想要的。最好你调的时候能有人帮你把车扶正啊，骑正着，这样你调起来呢就会很顺手啊。好，所有工作都做完了，最后我们需要把下部的这个整流罩安装回到摩托车上。在这里呢还有一个简单的工作要做，就是我们先要把整流罩上面这个预留孔上的这个两个小塑料板拆下来。这个大家拆卸的方法不太一样，我呢就是用了一个手锯，方法很简单，把它们锯下来。那锯的时候要注意要齐，边缘要齐。这个我对比了灯和框的尺寸关系，这个灯罩的外缘啊尺寸正好和这个整流罩预留孔这个外缘啊正好齐，所以我们锯的时候呢要沿这个预留孔的外沿来锯啊，把它连接这个位置外沿来锯。好，锯完了之后呢，这个基本上这个切完手就是这样，大家看一下，注意一定要按照这个沿着外沿来整齐的锯好。这个地方有一个细节要注意一下了，在你安装整流罩的时候，注意最外侧两颗螺丝钉啊，注意看啊，这是雾灯啊，这是右侧雾灯啊，最外侧的这两颗螺丝钉，这颗还有那边还有一颗，这两颗螺丝钉呢是最相对来讲是最长的，就是从前面拆这几个螺丝里面它是最长的啊，这个螺丝钉呢它是一个很关键的一个点啊，我们要注意它这个螺丝钉固定这个这些整流罩的前后关系，这一点要搞清楚呢你安装起来就非常的轻松。首先最里边的这一层呢是下部整流罩，我们观察啊，这是外边这层，中间这层，里边这层，看清楚啊，下部整流罩。中间这层呢是水箱风扇的防护网，中间这层啊，外边这层是上部整流罩，这个整流罩相对来讲要软一些啊。所以这个螺丝的后面啊，从内侧到外侧它们的关系分别是下部整流罩是在最里边的，然后中间呢是风扇防护网，外边呢是这个上部整流罩，你看螺丝没有固定，最后是在外部整流罩靠上去。也就是说啊，这个首先第一个我们先要把这个下部的整流罩在螺丝后面要
卡到风扇防护罩的后边，希望把这个在螺丝后边啊，没有装螺丝的时候，希望完成这个工作，就是把下部整流罩卡到风扇防护网的后面啊，然后呢，在后面，它是中间的，风扇防护网这个整流罩反正是在中间的啊，然后再把上部整流罩扣到盖在这个风扇防护网的外面，同时再把螺丝穿进去拧好。这个螺丝拧在什么上呢？拧在了内侧整流罩后面有一个卡扣，卡扣的后边有已经套好扣的这个螺丝孔，所以这个塞进去之后直接就是拧到那个卡扣上，从而把这三层给固定。这个安装时候啊，掌握这个技术环节，知道他们的前后关系了，安装起来就非常的轻松啊。好，这个这样安装好之后啊，你就会看清你新装的一双明亮的大眼睛。好，这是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我们需要了解的。现在我们就去试车。大家看到开启与关闭行车灯的远视距效果的确有很大的视觉差异，安装后达到了增大视觉目标的目的。在下一步，我将要在这部本田北欧武神 Walkery 摩托车的后部安装左中右三个意大利生产的 GV 后备箱，并且尝试在后备箱的红色灯罩内安装 LED 灯，以增加后部视觉冲击力，保证行车安全。按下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我发布的新节目，请期待关注吧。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就立即订阅理想音像，欢迎点赞分享，谢谢，再见。